所以继续咧，继续要来邀请到咱的阿 Kimiko 老师咧，来 Kimiko 老师哈，哇，今仔个穿安尼打扮，果然像18岁的小姑娘啊咧，哈。谢谢，多谢你好乐，台湾嘉宾大家安安大家好，谢谢。这个18岁的小姑娘啊吼，去山顶山顶的乌狗兄啦，来，掌声鼓励一下，伊要为咱带来这首《山顶的乌狗兄》。谢谢。啊，因为最近吼，我较感冒啦。啊，感冒啦，吃了较唔好，啊，带忙去验咧吼，谢谢。谢谢，谢谢，
谢谢咱启明国老师嘞，为咱带来山顶的乌高兄。我唔知影讲唱歌唱唱嘞，都爱等下咱拍谱啊，才过来继续唱嘞。哦，安尼歹势啦，甲你开一个啦，嘿啦。